现说千脑区的变化呢，在病人有做运动，有在这就是药物没有效果，但是病人有在做运动，还有呢，病人在 all medication 的状况呢，基本上看起来这些脑区变化都很类似。所以呢，像这个图就会显示出来，就这个病人在做运动完，这时候他是 off medication， 就是他的药物的效果是不明显的。好，然后呢，这种脑区的变化跟这个病人服用药物的时候药物有效的变化，那这个是这个病人服用药物，但是这个药物是没有什么效果的时候变化，就发现这两个呢的脑部的 activation 的 pattern 非常非常的类似。好，那所以呢，所以这个研究呢，他就会认为说 medication 哈，就是 L-DOPA 相关的药物，在对于Parkinson 病人上面，似乎我们 forced exercise 是可以达到类似的一个状况，而且他们会发现说，在这样子的状况，除了脑部的 activation pattern 非常类似之外，用他的 UPDIS Part 3的 motor 的表现呢，也看到有类似的结果，所以就会，我觉得这篇文章就很有趣的一个地方，就会让我觉得说，我们平常说 exercise is medicine， 可是这篇文章就真的证明了 exercise 跟 medicine 的效果其实是 share the same common pathway， 好像是有点类似的一个状况，所以这个是这个研究，而且这篇研究它做的是一次性的结果，那它的 force exercise 说，它先让它是让病人去踩脚车。然后他先去踩，让病人踩他平常习惯的脚踏车的速度，当然他的 force exercise 就是把它增加15%的速度，那他就是快一点，好，然后看到这样子的状况，所以大家临床上顺便可以做一个小小的参考。